只需一招就可以改善你的打呼噜，来把它记下来。如果你有呼噜声，然后记住，按照我的方法练习，一招改善。人年过40之后啊，很多问题其实根本原因就是因为你的气不足，气进到身体里不够顺畅，然后导致我们的身体内各种的堵塞引起的。所以，如何才能打通自己的气道，是我们年过40岁以后的人最重要的一件事情。跟袁老师一起练。双手，右手握住左手的拇指，左手四指搭在右手上，放在肚脐处，放松，舌头顶住上颚，准备。每次记住练习9下一个环节，然后自然呼吸，然后再来9下，连续来4个循环就非常棒了。准备开始。如果你身边有你的爱人、有你的亲人或者是你的家人都在打呼噜，你可知道打呼噜不是小事啊，它可是致命的问题。所以把这个问题收藏起来、点赞起来、转发给他。